自往2024年1月初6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我是，毋是我的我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出埃及记第5章第1节到23节。后来，摩西甲阿伦去见埃及王，对伊讲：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：着我的子民去旷野守节敬拜我。埃及王讲：上主是啥人？我哪着听伊的话，互以色列人离开？我毋捌伊，嘛不准以色列人离开。摩西甲阿伦讲：希伯来人的上帝对阮显现，请互阮行3日的路程去旷野，向上主阮的上帝献祭，才免伊用瘟疫甲刀剑伤害阮。埃及王甲因讲：摩西、阿伦，恁是啊叫即个百姓莫做工，转去做工。埃及王阁讲：现在即个民族人遮济，恁竟然叫因停工。迄日，埃及王命令埃及的督工甲以色列的工头讲：恁莫阁亲像以前款卖果，互即个百姓做庄仔，卖果互因家己去捡，着要求因做甲以前共款数目的庄仔，连一块都袂减值。因贫惰，所以大声要求要出去向因的上帝献祭。着遮人做较重的工作，互因忝甲袂去听人使弄。埃及的督工甲以色列的工头对人民宣布：埃及王安尼讲，我无要阁卖果互恁，恁家己去找，家己去捡。毋过恁交出来的庄仔袂用得减少。以色列人就四散去埃及全地，捡麦丛的头代替麦果。督工压迫因讲：恁逐日交出来的庄仔的数目，着甲有互恁麦果的时相款。埃及王的督工拍因派去管理以色列人的工头讲：这几日恁若无照以前规定的数目交庄仔，以色列的工头就来甲埃及王哀求，讲：你是安怎安尼对待阮？督工无卖果互阮，阁要求阮着交相款数目的庄仔，阮互人拍，拢是恁埃及人的毋对。王讲：恁实在贫惰有够贫惰，才要求要去甲上主献祭。现在恁着转去做工，卖果毋互恁，庄仔的数量袂用得减。以色列人的工头听到逐日交庄仔的数量袂得减，就知影惨啊！因对埃及王遐出来的时，拄着摩西甲阿伦伫等因，因就甲摩西甲阿伦讲：愿上主监察甲恁刑罚，因为恁害阮，互埃及王甲伊的人神怨切，互因有理由杀阮。摩西倒转去上主遐讲：主啊，你是安怎歹款待即个民族？是安怎派我？对我第一遍去见埃及王，奉你的名对伊讲话开始，伊就压迫即个民族，你一丝仔都无救你的子民。我是，毋是我的我。得到以色列人的认同，是摩西的第一个目标。总是这只是开始若定，艰难的还伫后面。
摩西去见埃及王讲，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，着互我的子民去旷野守节敬拜我。摩西用庄果真神使者的姿态，向埃及王提出请求，检采掠做王的答应，无打算扣皇质问上主是啥人，我哪着听伊的话。埃及王的质问等于向上帝宣战，也显出摩西的天真。就亲像咱伫礼拜中信仰告别，我信上帝全能的爸。一旦碰壁，却认为天父若像毋是全能的上帝，所有信仰的试炼，无论外在打击，还是内在的态度，拢有目的，是为着要帮助咱搁较认捌家己甲上帝。埃及王的回应就亲像真侪权威者的心态，伊毋但干那冷笑摩西和亚伦，搁较用行动施压，为了证明伊的权柄，就加重以色列人的工作。伊傲慢讲，因贫惰，所以大声要求要出去向因的上帝献祭，着互这人做较重的工作，互因添加袂去听人使弄。埃及王是拥有绝对权力者的写照，因毫无怜悯，只要感觉家己受冒犯，就滥用权力施压。掠做安尼做，就当平煞异议。摩西转来到上帝的面前讲：主啊，你是安怎歹款待即个民族？是安怎歹我？咱也常常亲像摩西共款，因为祈祷无得到应允，问题无得到解答，就迷茫。处处出击的摩西，就遭遇失败，致使以色列人背负搁较重的担。伊只好甲以色列人的哀声如实带到上帝面前。摩西的最佳表现，就是每当失败，拢会到上帝面前求救。摩西明白，这是伊的出发点，也是再出发的所在。已故的李登辉回想担任总统时阵的纷扰，对当年新三国连续剧中做错的话感受诚深。昨日世间人看我做错有错，今日也看错，明日也会看错。毋过我就是我，毋惊人看错。李登辉指出，这就是中国社会的写照，充满着私心，干那用家己做中心。总是我身为基督徒，有上帝伫天顶，我生命中的一切拢向伊祈求。我已经毋是原来的我，现在活地是主耶稣伫我内面活地的我。李登辉伫自传为主做见证，李登辉的信仰告别，伊安尼做见证。咱可能也会拄到别人的质疑、冷笑、打击，甚至因为一时的失败，感觉挫折和累志。毋过，这也是考验咱信心的时阵，告诉咱明白，我是毋是我的我，是主伫我的内面活地。告诉知影失败的时，爱转来到上帝的面前。那安尼，咱就真正是伫世间人面前为主做见证。默想，拄着挫折失败的时，上主伫倒位咧？我会转去倒位？
拄着挫折失败的时，上主伫倒位？我会倒去倒位呢？咱来祈祷，亲爱的主，软弱有限的我，常常感受到挫折、失败，求你帮助我。每一遍当我心中喊话“主啊，为甚物”的时，求你提醒我，转来到你的面前，奉主的名求，阿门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